前3季度经济增速由负转正，供需关系逐步改善，市场活力动力增强，就业民生较好保障。初步核算，前3季度国内生产总值72万2786亿元，按可比价格计算，同比增长0.7%。分季度看，一季度同比下降6.8%，二季度增长3.2%，三季度增长4.9%。分产业看，第一产业增加值4万8123亿元，同比增长2.3%。第二产业增加值27万4267亿元，增长0.9%。第三产业增加值40万397亿元，增长0.4%。从环比看，3季度国内生产总值增长2.7%。